2021年7月25日，星期日，欢迎收看光明新闻通。没有最高，只有更高，说的就是我国冠病新增病例。我国今天新增的冠病确诊病例再创新高，报17045宗，累计病例也突破百万宗，报101万3438宗。其中，雪兰莪依旧排在新增病例的榜首，报8500宗。北马方面，吉打和槟城的新增病例同样创新高，分别新增1216宗及573宗，而玻璃市则报10宗病例。另一方面，明天将召开国会特别会议，不过就在昨天就传出了包括3名国会议员在内的35名国会人员的检测结果呈阳性，其中高教部副部长曼书证实自己确诊冠病，同时巫统主席兼巴干达斗区国会议员阿莫扎西也确诊，属于冠病第一阶段病患。目前曼书正在国大医药中心进行隔离，而阿莫扎西也在自我隔离，并通过线上的方式照常工作。而之前被传染疫的联邦直辖区部长安努亚穆沙、国会下议院副议长莫哈莫拉西及万杰区国会议员聂阿都则回应自己没有确诊冠病。另外，宾州首长曹官友也指出，他刚接到通知，其一名随同官员确诊冠病，因此他将接受宾州卫生局的指示，从现在开始居家隔离。由于有随同官员确诊，曹官友已将刚接到的居家隔离通知转告国会下议院秘书。把焦点转向槟城，以培育中心的疏忽导致一名出生仅20天的女婴脸颊与下巴、嘴角及嘴内被二级烫伤，需要入院在新生儿重症病房观察一周。女婴的父母声称，他们在孩子出事后要求培育中心解释，但中心的老板娘却用种种理由来拖延时间及企图掩盖事实。这对父母是教师，育有2名女儿，受伤的是第二胎。母亲陈太太昨晚在脸书发文分享这个不愉快的经历及警惕亲友。其贴文在短短的16小时内已有15000名网民分享及5000人留言，都为宝宝加油打气，希望宝宝早日康复。陈太太今天接受本报访问时就说，她不希望再有类似的事件发生，所以希望亲友慎选坐月中心。她说，宝宝目前已经出院，正在康复中，不过还是需要定期回医院复诊。至于会不会留下疤痕，目前还不确定。她指出，此事发生在7月1日当天下午，丈夫要求看宝宝，但培育中心的老板娘却以种种理由来拒绝，直到傍晚老板娘才把宝宝推入其房间，并询问家族是否有皮肤病史。她坦言，当时她看到宝宝嘴角两侧好像被烫伤，再看到宝宝痛苦的大哭，她的心都碎了。由于心情很乱，她马上向好友求助，并立即载宝宝去医院。经过4名医生的诊断后证实，宝宝的脸颊、下巴、嘴角及嘴内为二级烫伤。她说，她已针对此事报案，警方隔天也已上门查案，她与丈夫在考虑后也打算进行法律诉讼。来关心体坛新闻，大马羽球混双顺银组合陈炳顺与吴柳莹在东京奥运会次轮小组赛以0-2不敌德国组合，遗憾提前小组出局。炳顺在今天的次轮小组落败后，在社交媒体上道歉。他在官方脸书写道，打得不是最理想的成绩和表现，他们也很想把比赛赢下来，毕竟辛苦的训练那么久也是为了这次的奥运会。他同时也安慰搭档柳莹，表示继续加油，赢球时候一起赢，输球时候一起扛。
而截至目前，在奥运奖牌榜上，中国领先拿下四金一银三铜，排在第一，接着是日本三金一银及美国二金二银四铜。这节新闻给您播报到这，别忘了谨慎防疫，感谢收看，我们再会。